大家好，我是大梅，今天带网子来了，准备捞点海兔啊。废话不多说，走。我今天带一个小兵过来，我就负责射筐，在这边等着就行，掏掏海水。海水，海水，哇，挺好。我丢，哎，哎呦，鱼鱼鱼鱼，带鱼带鱼，不是带鱼，真鱼。来，我们一起来淘海水。变，两遍，然后出来。哇，这网好干净啊！真好。嗯，干净。哎嘿，来吧！哎呀，够不过瘾吧？过瘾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喽！好带劲！哇，你看，好漂亮的，透明闪闪发光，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好滑呀！今天做一个铁板海兔啊，用牙签。香菜，撒上芝麻，撸一串，这一串直接啥也不要。好香啊，感觉好嫩。这酒壶呢？啊！吃饭的时候一定要走一个老规矩啊！反正走一个，每天都开开心心的。这个海兔太给力了，下酒。
吃了啊。记得给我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